自从学会芝麻酱酥饼的这个做法，我家孩子天天点名要吃，外皮酥香，内里松软，老少皆宜。做法简单，新手一次也能做成功，一拳三连，求和关注。首先，400克面粉中倒入4克干酵母，加入2克无铝泡打粉，用200克30度的温水一边倒一边搅拌，先把它调成面絮。调成里面没有干面粉的面絮，往里面倒入20克食用油，放入食用油使我们做出来的美食成品外皮酥脆。洗干净我的右手，下手把它揉成面团，最后把它和成软硬适中的面团，上面盖上保鲜膜。这个面团不用醒发，放一旁松弛5分钟。然后干净的碗中倒入适量的芝麻酱，2勺食用盐，再放入少许的熟油。用我家的勺子先把芝麻酱搅均匀，搅匀以后再放入适量的生抽，最后把芝麻酱调至这个状态就可以。这时候的面团已经松弛好了，移到面垫上，把面团揉均匀，最后揉成一个光滑的面团，再整理一下，面团上面下面都撒入干面粉，这样防粘，用手把它按扁，最后用擀面杖把它擀成一个长方形的面片。这个厚度大概有2枚硬币这么厚就可以。接下来把面片上面放入我们调好的芝麻酱，多放一点，这样吃起来才更加的香浓。再找一个小刮板，咱们把它抹均匀，上面再撒入少许的干面粉，这样起到一个隔层。喜欢吃葱花的可以放一些葱花，我家孩子不吃，我这里就不放了。根据自己的方式，咱们把它卷起来，卷的时候不要把它卷得太松，一定要把它卷紧。卷好之后再把它整理均匀，然后把它切成60克一个面剂子，这个大小根据个人来定。然后取一个面剂子，把缝口朝下，再把两边收拢捏紧，不让它露馅儿。把两边捏好之后，再把这个两头对折过来，再整理一下。把这个面团的光面沾入一层清水，把沾过水的这一面放到芝麻里面，用手轻轻的把它按成一个小圆饼的形状，感觉差不多的时候把它翻过来。大家看一下，这时候芝麻沾的特别的多，还不会脱落。全部做好，放到我家的盖帘上面，上面盖上保鲜膜，防止面皮风干。放在这里再给它松弛5到6分钟。接下来电饼铛预热，喷入一层食用油，这时候的小饼用手拿起来有点轻轻的，像这样就可以均匀的把它放到锅中，上面再喷一层食用油，盖上盖子，先把底面煎至金黄，大概煎了3分钟，打开盖子，用铲子把饼翻到另一面，哇，金黄漂亮。盖上盖子，开小火，把另一面也煎至金黄，大概又煎了3分钟，再把饼翻过来，另外一边也煎至金黄，看着就特别的诱人，比用烤箱烤的还漂亮。大家看一下，这个饼有铲子按压，立马回弹，像这样芝麻酱小酥饼就熟了。大家看一下，这个饼趁热用手轻轻的一碰就酥掉渣，里面柔软，全是小薄层，咬上一口，外皮酥香酥香的，浓浓的芝麻酱香，真的是回味无穷。这个饼因为是发面做的，吃了也非常的好消化，即使凉了也特别的柔软。喜欢的朋友你也动手给孩子们做起来吧。好了，今天的美食就为大家分享到这里，我每天为大家分享一道不一样的美食。喜欢我的视频记得留言转发加关注，非常感谢家人的观看与支持，咱们下个视频再见。